因为今晚的风是杜鹃花香。有的重量如昭半昭浪昭无法昭，只要玉露玉婉玉，要静要理发。此处的花根本不能算花，真正的花开在山野烂漫处。只要你能使我高兴，我便带你去山野烂漫处。他一定是个不平凡的人，错不了。我知道有一天他会在万众瞩目的情况下出现，身披金甲圣衣，脚踏七色云彩来娶我。跟你说过，女孩子把眼睛闭起来，就是让你亲她的。虽然我中意佢，但我始终冇俾佢知，因为我知道得唔到嘅嘢永远都系最好。喺我最好嘅时候，最中意嘅都唔喺我身边。爱你。以前我觉得嗰句说话好重要，因为我觉得有啲嘢讲咗出嚟。这生一世，第一个我就敢唔敢同你分开？因为啲嘢唔变，我心里根本没有你。你有过人的体温，有过心跳吗？闻过花香吗？看得出天空的颜色吗？你流过眼泪吗？世上有人爱你，情愿为你去死吗？不能说人间有情，但是情有可贵。情人动情的时候，你的死期就到了。是你逼我杀你的。我爹娘为了爱着我，甚至发觉嗰个系中意。我只是要你对我好一点。我好羡慕，有一个人爱你，可以为你去死。也许死了，就结束了。这份爱上加个期限，我希望是一万年。我曾经问过自己，你最喜欢的女人是不是我？
现在我已经不想再知道。如果有一天我忍不住问起，你一定要骗我。就算你的心有多么不愿意，也不要告诉我你最喜欢的人不是我。我的心里一直有一个人，不是你。今生今世，我所做的都错了，时间不对，地点也不对。只要动情，就一定会有伤心的。这是什么？也好，还不知道原来是什么，但知道了那就痛了。人心是暖的，眼泪是苦的，突然忘了，真的很像。你就先记好，我挂在门子上面，你就晚饭给你。我唔再等。我死何足惜呢？不过都系怕人言可畏，人言可畏。